请收看《维新世界》，用心看台湾，全民健康保健。当我们有咳嗽与喉咙痛的症状时，常常会有黏黏稠稠的鼻水卡在喉咙的状态，非常的不舒服。不过，引起这种情形的背后元凶到底是过敏呢，还是感冒，还是鼻窦炎？如何处理才能缓解鼻涕倒流与咳嗽的症状呢？今天我们邀请到母之瑞中医诊所陈志成陈主任，教大家如何预防感冒，减少鼻涕倒流的产生。欢迎陈志成陈医师，陈医师你好。主持人好，大家好我是乌日母之瑞中医诊所的陈志成陈医师。今天来跟大家分享就是一个很常见的症状鼻涕倒流与咳嗽。录节目之前我就突然卡住了，那样为什么？因为我有痰卡在喉咙然后我就觉得说糟糕了，这好像有点鼻涕倒流的一个现象哈。那这时候主任刚刚就提醒我说，先喝水，把它冲下去就好了。冲下去。对。那我们今天就刚好来讲讲这个鼻涕倒流跟咳嗽的关系哈。通常引起鼻涕倒流跟咳嗽，我们第一个会想到就是我感冒了。感冒。嘿。再来就是像鼻过敏，像这个季节，这个在换季的季节刚好它空气很潮湿也会加重鼻过敏的产生。鼻子过敏也会我记得我小时候过敏的非常严重，早上起来第一件事就是打喷嚏。对，而且不是一下就能解决的，是连续好几下，因为一直很痒。它鼻黏膜一直刺激有的还会眼睛痒。会，它连眼睛都会就是那个黏膜的地方都会容易受到刺激。糟糕，你说的这些症状我都有嘞，那好好来解决一下这个问题了。对，这是一个过敏的症状。它有的就是像鼻子痒嘛，眼睛痒，然后还有的就是它鼻子痒的同时就会很容易打喷嚏。然后再来就是那个鼻水啦，有的就会流很多鼻水从前面，这是很常见的。流鼻水的时候从前面这是正常的嘛，我们就是鼻涕把它擤掉。对。但是会有一个情况，就是像我刚才讲的卡在喉咙的，对，那种就是倒流。它鼻涕它还有另外一个机制，它另外一个处理的机制是它会流到后面去。因为正常我们鼻涕其实它是鼻腔里面分泌出来的它主要是让我们鼻黏膜维持一个湿润所以正常来讲，我们每个人其实无时无刻都在鼻涕倒流，只是那个倒流我们没有感觉，因为那个鼻涕的量没有很大。没有很大，而且那个鼻涕它不会说很黏。那我们在一些感冒初期的时候，或是说过敏，它鼻涕可能就会分泌的很大量。很大量的时候，它有时候就会好像被呛到。被呛到，那你就会咳嗽。那个就叫倒流咳，或是说你就会一直觉得喉咙一直有东西，你想要清，可是清不出来，因为它一直倒流，一直在倒灌，就会从鼻腔，然后一直倒流到喉咙这边，你就会觉得怪怪的，很不舒服。那你讲说，其实我们的鼻涕倒流是一直都存在，有的这样子的正常现象。对，只是因为量多量少的关系。没错。那正常的量是多少啊？正常我们一个人他一天的话，倒流的量可以到1公升。1公升就是不1000 CC 啊是的，对，大概这样。没错，这是正常的。因为他鼻涕本来就需要一个地方去回收其实像我们之前我们在确诊的时候，不是会做那个快筛吗？对。快筛它那个棒子其实它有规定说，你不能在浅层挖一圈就算是快筛了。你还要伸到最里面。对。它有一个刻度嘛，要伸到那个刻度，大概8公分所以其实我们鼻腔很长，到底很里面去。很里面到快要到那个
鼻腔最后那面，你有时候伸到最里面，你会发现卡住了，它不能再往后了，因为它鼻腔它再往后吼，它就会有一个转角，它会往下，对啊，其实鼻腔这么长哦，它一定需要一些东西去帮它做一个滋润啦，不然它那个黏膜太干就会容易卡脏东西。那让我想象一个画面，就是我们到一个山洞里面。然后一直进去，一直进去，对，然后有那个墙壁挡住的地方，再来就会掉下去了。那个墙壁，那就是接一个悬崖，所以那个鼻涕它就会像那个，它就会一路滑下去，然后会经过我们的那个口咽就会经过我们的咽喉部，最后到食道到胃，这是一个正常的一个机制。所以其实我们正常的情况下，我们自己的鼻涕倒流都会有将近1公升左右的水在倒流着，但是这个倒流你是完全没感觉的，因为它不会引起你不舒服。对，它不会去说让你一直想要清，或是说有的人还会觉得就是在鼻腔到喉到那个上颚的交界处，它会卡一个东西，它会给它倒吸，那个都是倒流的量可能太大，或是甚至太黏，就会让你有感觉。现在这个鼻涕倒流的状况，应该是我早上喝的东西，喝了一个比较粘稠的一个粉状的东西，像什么糊之类的，对，卡哥呀，卡哥喝下去之后水分不够，就是有点卡卡的，对，然后吞口水要吞也不是，要上也不是，要下也不是，这很难过对啊，这蛮难过的，因为它就是太黏了啦，所以你变成你吞口水很难吞掉，除非你靠外力，就是你喝水，然后稍微把它冲下去淡一点，这样你会觉得比较轻松。不然你要去清它有的人就是他有一个鼻涕倒流的一个症状的话，他会很容易一直常清喉咙有的人就会说人没搞现在先搞，人还没到你就听到他在清，你就知道他来了，听声辨人，就知道他来了，也表示说他的喉咙比较干嘛，对，容易发炎，就是常说的慢性咽喉炎的感觉。那这个鼻涕倒流，我们要怎么样去预防它呢？这好像常常都会有而且是无时无刻都有可能会有这样的情况。因为我们台湾的气候是属于很潮湿的啦，然后这种鼻涕倒流，它这种症状特别是在我们台湾有一些平地盆地的地方，它空气很闷很潮湿，所以我们其实一年365天都会很容易出现鼻涕倒流状况，是因为我们环境的影响，对湿度很大，高，很容易有倒流的情形。那怎么办？那这样的话你平常的话就是要注意水分的补充，你水分也要喝够量，不然如果你水分没有喝到应该要的，比如说我们一个人成年人大概要喝到1300到1500，甚至随着你工作或是运动的话，那个量还会再提高。你水分如果喝不够的话，你那个倒流的东西就会很容易很粘稠，就会让你很容易卡痰。所以其实你如果说平常都会有比较容易有这个倒流的情况的时候，建议你就是多喝水。对，多喝水，它可以帮你缓解这样子的一个状态。是就是先撇除说你不是生病了，你不是因为感冒了那只是说你平常就会比较容易有这个清喉咙，或者说容易卡痰，的这个症状，就是多喝水。那你水分一定要摄取够，然后尽量就是避免像刚才讲的那种太割的东西，像有的像一些姜那个很黏或是说像咖喱我喝豆浆也会对，就是那种姜类的，可能就要避开。当然不是每个人都对那个会，有的人还会对像甜食，他吃到太甜的东西，吃完大概半小时以内就会一直清喉咙，有的是吃到太辣的也会，吃到太辣的，他半小时到1小时都会喉咙一直在清。为什么？因为可能你吃到那些东西它喉咙会比较刺激性的，对，会比较发炎，你就会对原本的倒流更敏感你就会想要去清它又清不出东西，因为那个倒流的量不大。对，要多不多的对，没有办法多到让你可以把它处理掉的，对，处理不掉，它你就是一直清感觉很像。就是喉咙会一直在持续的摩擦，而且这种没有所谓的什么，没有办法借助任何的东西把它取出来，就是只能靠自己一直灌水。然后它随着时间正常来讲，你接受到这些刺激的东西，正常人
它可能大概半小时到最多到1小时啊。那你这种喉咙它不适的感觉，它会缓解，那这样就比较没关系。有的人他是经常3不5时的就经常会清会咳，那这个可能他倒流它的那个量就会可能就特别大，或是说他那个鼻涕特别的粘稠，所以他倒流容易不舒服。那这个情况就可能要去接受治疗。对啊，那这比较严重的，你自己已经没有办法去消化它，去负荷它的时候，你就是只能找医生啊。对，来去调理。哎呀，这样找医生，那我们找到陈医师之后怎么办？那我可能就会再看看他会不会合并这个比较厉害的咳嗽的症状。因为倒流最麻烦、最讨厌的一个问题就是它会躺咳。对，躺着，因为你本来鼻腔那么长嘛，是水平的，那你躺着的时候，它会变垂直，那它这样它一定地吸引力的状况，它那个黏力的倒流，对，就会量会更大，所以有的人他像感冒初期的症状或是说他有一个比较慢性的这种鼻过敏过敏性的鼻炎或者说过敏性的鼻窦炎，他本来鼻涕的量都会比较多，那他躺着就通常会不好入睡，因为你边睡就在边清喉咙。我遇过，尤其是我感冒的时候，然后喉咙发炎，喉咙发炎那个痰啊，要上不上，要下不下的，都不知道怎么睡。对，会影响会让你想要咳对，有的人就忍不住，他不是清而已，他真的就是呛到咳，然后有时候咳到好像要把那个心脏咳出来那种感觉。坐起来就好，但是你坐起来你就睡不着。有的时候枕头垫高也没用，因为那个倒流的量太大了，它变成必须要坐起来。那怎么办？要把自己打晕吗？那就是要赶快看医生。对啊，赶快看医生，吃的药可以缓解对，缓解这样子的缓解那个倒流的症状。那通常我们因为这种鼻涕倒流啊，引起咳嗽的问题啊，那主任这边都要用什么样的药物去来诊治我们这样子的状况？中医会说会先分清楚寒热，那热的情况其实就是身体有个发炎的反应，那有的发炎就是会像是感冒啊，或者说他有一个比较厉害的鼻窦炎，他那个倒流有的人会觉得那个会有痰，他痰清出来，或是说有的人会觉得他不是在喉咙，他是在那个刚才讲的，在那个鼻腔到上颚那边里面，他会用倒吸，对，所以有的人还会去用洗鼻子的，然后对洗鼻器会把那个卡在最深处的东西洗出来，因为你没办法从前面撑出来，你撑不出来，鼻腔很长，它卡在最后面，而且很黏，有的还会块状的，有的发现那个倒流的那个鼻涕啊，或者说痰啊，它已经到这里变痰了，你给它清出来，会发现黄色，甚至有的更厉害，会变绿色，那这种情况，它可能就是它有一个类似像病毒或是细菌感染比较厉害的发炎那这个就偏向热象，黄色、绿色的都是细菌已经开始在里面做变化了已经在吵你吵很久了，它就会加重当的倒流，因为本来倒流是保护我们自己的，鼻涕是保护自己的机制，它那里一直有一个病原体一直在那边有一个源头，它就会一直源源不断的倒流，因为它想要赶快把它排掉。所以其实是我们自己，它一直在控制，是想说要让你有异物入侵的时候，它一直想要继续分泌，然后把它清掉对，但是就会变成那个倒流因为它又清不掉嘛，那个倒流就会加重就会让你喉咙一直很不舒服，甚至最后就会喉咙痛。因为它那个倒流其实它里面也都有脏东西其实它一路从那个鼻腔，然后一直到那个咽喉这里，其实它有的那个脏东西还会再进行其他的感染之类的都有可能，这是比较急性的类似感冒。甚至像我们之前讲的那个COVID-19它有的就会合并这种很严重的鼻涕倒流。这个我就没感觉了，因为我每个人症状对，我没有确诊，其实就想成是重感冒，重感冒的就会，对，重感冒或是流感也会，很严重的感冒的时候，尤其是现在严重的倒流咳，现在这个季节又是流感最流行的时候，对，所以流感或类流感请大家要特别注意。那我们要来预防了。如果是要预防这种感冒的话，那当然首先你口罩了，然后就是特别在公众场合，比如说你在大卖场，那个口罩可能就一定要戴，可能就如果在人很多的餐厅就是能够避免就避免如果不能，你可能就要注意，有的时候很难。餐厅，对，因为大家那个吃饭你口罩一定不能戴嘛，戴不住而且有的边吃还会边讲话，
那有时候也那个口水乱喷那个就是飞沫传染。通常那种感冒的那个病原体，它就会这样去传播。对回家就是赶快就要洗手啊，或是说赶快对自己身体做一个清洗，这样。我记得在 COVID-19 还没有开始之前大家其实并不是这么的会注意自己要不要戴口罩。但是因为经过这一波这 COVID-19 的一个洗礼之后呢，大家出门一定都口罩都戴着。对。那我发现真的，我觉得戴了口罩，我感冒的情况减少很多。会减少很多。对，就是说我们有时候出去，因为人太多了，有可能因为这样子的飞沫传染的关系啊，就让自己不小心中奖了。就中了。对。有的去个夜市也中。因为去夜市，你有的还会边走边吃，边走边喝。有的就是会这样跟人家擦肩而过，刚好那个人在感冒你就中了回去可能就会再咳嗽。所以我们鼻涕倒流跟咳嗽的关系，其实它就是都会认为说我们都是感冒嘛那一般人认为感冒的时候，他第一个跑的一定是西医诊所。如果他合并很严重的发烧喉咙痛有的人会先去找西医处理。但是他有的西医他处理到一个阶段会卡住，就会剩一个倒流壳在那边。他的那个鼻涕倒流还在，可是他喉咙痛然后发烧那些已经不见了。他会剩下很容易一直倒流，所以有的就会说医先给他抵烧，他就是剩一个壳那个壳其实很多都是倒流。很多都是倒流的影响。在感冒的流行期，我常常会看到中医诊所外面挂了一个布条。对，原来感冒可以看中医对，所以要改变一下大家的一个观念颠覆一下大家的一个思想就是说，其实你感冒去找中医来处理你这个问题，是一个很不错的建议。没错，特别是那种咳嗽咳到睡不着的，可以赶快来做调理。不然他咳嗽会马上就会让你缓解的，晚上会比较好入睡。因为你那个倒流的量整体有下降很多。就透过那个中药去让你那个倒流的量下降。当然你如果合并一些感染嘛，那可能还会去做温宫清热解毒清热解毒让那些那个感染的部分它在下降，这样你才不会一起去刺激倒流。有时候你真的就是说你觉得说你还得一心灌囊做嘴常常西医很多人那你真的我是觉得真的可以去看一下中医，可以来中医这边做治疗。而且我觉得最棒的一点就是说，其实我们因为感冒是一种症状了你什么原因引起他感冒，其实背后我们要处理的是这个起来的这个原因。那在中医里面，我们去看西医的时候，它是可以马上帮你把症状消除，没有错。但是原因还是在，有可能原因你就放弃了，没有去找它。但是我们去中医诊所的时候，你们是先找原因，找了原因之后下去平衡它。调理它完之后，让你的症状解除了，然后你其他的问题也一并解除。就是我们还会看患者的体质，他有的原因其实他很容易出现倒流，比如说刚才讲倒流有一种是量很大，还有一种是他那个鼻涕太黏了，会容易卡住。那种鼻涕太黏，它其实还合并一个我们中医常说的阴虚的体质。我们中医也是讲阴阳阴虚就是你身体里面一些滋润的东西不够。那滋润的东西不够，你第一个想到就是它会变干变黏。那个鼻涕它变黏的话，它在经过你那个咽喉的部分就没顺了，就会容易一直卡在那或者说卡一堆在那很黏，去刺激到。那这种情况我们会根据它的体质再去做，比如说我们说养阴清热去做调理，就不会说一味的去给它消炎因为你还要去帮它体质，这个比较阴虚的部分去给它调养过来，它这样这个倒流才比较容易断根。不然有的袂断根，它就一直点对呀，因为尤其是其实我们可以常听到有些老人家真的是，你看到他是声音先来的，你就听，就一直都是这样子，而且想说奇怪，他也说他喝水了，有对，他也都喝水了，问题还是一直都是这样子。我老公
啊，得去看医生较紧啊。可能要调养一下，因为它那个倒流可能太黏了，对，它清不太出来。有的它卡在喉咙吼，它就会呛到就会咳啊，有的清一清还会咳啊，跟它炸掉啊那样。对。中医哈其实是很棒的哈，它其实不只处理你一个问题啦，你看一个症状处理好多个问题。从体质去分析啊。所以看中医有个好处就是说，它这是属于客制化的呢。对，每个人体质都不一样。对啊，像有的它是刚才讲的阴虚嘛，有的它是对一些。它可能对一些冷空气啊，像我们夏天进入室内一定要有冷气，我们受不了。对。有的人吹到冷气惨了，就开始有的他不是打喷嚏，他是咳嗽，他是有一个过敏性的鼻涕倒流，就刚才讲倒流，除了感冒嘛，急性的感染之外，它还有另外一个就是慢性的过敏，它这种过敏就会在你进入一个环境比较冷、比较湿的时候会加重，加重的时候你就会喉咙竟然也在清，人家就想说奇怪，你是感冒没好吗？然后我没有感冒啊，我是进来之后才开始在清，这个其实就是过敏在作怪。对这个从体质上可能还要去调理，让你对这种环境比较湿、比较冷的时候，你那个鼻子比较不要那么敏感，去分泌那些倒流的东西。但是有人常常在讲说，你说环境比较湿就代表水分比较多嘛，可是你又要自己要赶快补充很多的水分，因为你太干了。或是说你要补充水分，把那个倒流的东西冲掉。对，没办法，因为那个环境的大气里面的水汽，它会让你不舒服，可是它没办法去滋润你。对，还是要靠自己补充如果你自己像有的人，他就会经常说他很常喝水啊，可是怎么喉咙嘴巴干得要命，那个水好像没有办法去被我们这个黏膜没有吸收其实我们黏膜不会直接去吸收那个它主要还是我们消化了这些水分之后，然后它透过血管，然后去滋养我们的那个黏膜，所以那个其实我们中医就会说，它也是类似一种阴虚的部分，就变成你水液它在分布资源的部分分布的不好，它分配到口腔或是喉咙这里黏膜的水分太少，你就会容易产生黏膜干燥，你就会不舒服。那所以现在我的身体状况应该也就是产生一个阴虚的情况了。有可能会有这样子的感觉。如果你会容易觉得容易口干喉咙干，然后有时候太干你就会想要清喉咙的，那也是就很像倒流的感觉阴虚的这个部分在主任这边的建议都会给什么样的？就建议你不要吃太上火的东西。这个就会牵扯到我们一些享受，比如说有的人他一吃个麻辣，我有患者跟我说他吃个麻辣烫，开始一个少刚刚哪有收起来，那个就是因为它太燥热的东西，太辣的或者说有的吃到药膳就爆补一补，或是有的吃到龙眼，那种太甜太燥的水果吃一吃就觉得喉咙那边就开始不舒服，或者说倒流就开始增加了。对，这个就是饮食上。你讲到龙眼，我才想到昨天刚好我们有些朋友，对，他家里的不用钱的，我拿了一大串来，然后这个是不是吃一颗就可以解决的？一次下去就好多颗，是无法控制的。就有时候十几20几颗啦，可能量就注意一下有人血儿是更好。不然自己都吃第一个就是对，它会化火太甜的热量太高的然后太刺激的这些东西尽量不要去碰触它那虽然不是每个人都是这个样子但是你要知道你自己的身体状况如果你一开始接触这个就有这样子的反应的话，你下次就要尽量去避免它了。对，就要避免，或是说你吃的时候你要扎节流，你就知道我是容易阴虚上火的体质。每次吃到这些太甜的，或者说太补的东西就会不舒服，那可能就要小心。阴虚的体质是一直都存在的，我是可以调整我自己的体质吗？你自己调整的话，像有时候你像水分补充够嘛，然后你像一些水果可以吃一些偏向水分多的水果。对，那当然有的真的阴虚的太厉害，他无时无刻都在口干喉咙干，他觉得喝水然后吃水果好像都补不到它的黏膜，那这个时候就需要中医的介入帮他好好的做资源分配。对，我啉水啉到巴肚拢足胀的可是他嘴巴还是很干对，喝水不解渴。
常常会有这样子的情况哈。对，其实大部分造成鼻涕倒流跟咳嗽的问题都不是很严重的哈，只要越早找出原因，经过医生为您客制化的治疗，多数的人都可以恢复健康的哟。今天我们非常感谢母之瑞中医诊所陈志成医师教大家如何为自己的健康来把关，谢谢您，谢谢，谢谢主持人，谢谢大家。全民的健康，我们一起来保健。感谢您的收看，祝福大家平安、健康、快乐。